本上这样都会让众生不欢喜的，何况因果躲不掉，所以应生佛性孝顺心，佛性慈悲心。我们不能偷盗，还要常常帮助一切人生福生乐。做菩萨本来就应该这样，而倒过来居然去偷盗财物，那就犯了重罪了。特别是出家人这一段是比较，因为出家人不能淫欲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一切众生都做过你妈妈、你儿女，大部分很多是太太都是妈妈啊，所以或是先生是爸爸，因为这个父女母子那个关系很强，所以大部分都会来投胎又是夫妻，就是这样。但是如果你就近了解这个道理，你也生不起那个想法。但是有人你跟他讲他造生这个想法，那是过去式啊，他不管那些关系。所以各位在这一点，当然佛这样讲，特别对出家人啊，自己淫欲，这个也不能自己淫欲，就是自我安慰啊，或教人淫欲，乃至一切女人不得故淫欲。所以有淫的因，有那个，还有那个缘，终于有个对象，还有去做这个方法，最后造了这个业。所以乃至畜生女、诸天鬼女都不行啊。所以有一个讲法说，那做梦怎么办？做梦有时候控制不了，所以在佛教有讨论，做梦如果犯也算犯戒啊。但是那一派讲法后来被否定，因为没办法，连做梦有些人都没办法控制，但是不是他故意的啊？他一睡醒他就有惭愧心。所以我讲到这个，各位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起心动念，你越精进，你越想利益众生，这些鬼神魔鬼啊，就会故意一直来找你啊！所以甚至要破坏你的修行，就像沙摩尼一样。所以乃至畜生女、诸天鬼神女，你过去世的太太做天人，你过去的先生做天人，但是他天人还有执着啊。我认识很多老先生，他往生了升天，他都没走，他天天在他太太身边，干嘛？拉他一起去升天，他要拉他，他在等他，他还是没放。虽然对他是有一点天人的加持，太太就身体比较舒服一点啊，有天人的加持，但是万一他太太去不了天，那连这个先生都会拉下去。所以只能说一直劝他放下去极乐世界啊，除非你已经决心去极乐世界没有改变，然后你来带他去极乐世界，那还可以，对不对啊？但是问题是，万一他不去极乐世界，那你怎么办？这也不是你能够决定的啊，这是当事者的心态。所以无论如何还是劝他放下，但是这种情况都有，众生都是我们父母，救度一切众生要给对方是一个净法。就讲到过去是都是这些母女姐妹六亲啊，所以当然对出家人比较严格。那各位在家菩萨，你现在没办法，所以但是你受了菩萨戒，不是说不能跟先生睡觉，不能跟太太睡觉，是可以的，因为你又不是出家人。但是你要有惭愧心啊，思维空性，所以你没有享受这个淫欲，只是透过这个方便度他可以了啊，跟他亲切，希望他也能够跟你去寺庙拜佛啊，这边这个也是个方便，因为对你来讲这不是什么，因为你没那个心就好了。菩萨跟一般的修行者或罗汉不一样，菩萨是不但自己要这样，还要教人这样啊，你要想尽办法引导别人，各种方便去教人，不要妄语，讲真实语，多念佛，多诵经。所以本来要教人正语啊，不得妄语，什么可能就去告诉别人你去妄语？所以后面要有正语正见，造正业，不能让别人去邪语邪见邪业。所以一切酒都不得买卖，因为喝了酒会造罪业，叫嗜酒起罪因缘。所以做个菩萨，应生一切众生明达一意，我们希望众生有智慧光明通达，了解万法。如果你给他酒，他就乱了。
而凡更深一切众生颠倒之心者，喝酒就会颠倒，就是菩萨重罪。所以若受菩萨戒，佛子自己说出家人或在家菩萨，或是比丘比丘尼的罪过，乃至不但说，还告诉别人去讲，去宣传，教人说罪过，那有罪过的因，有缘，有这个法跟造这个业。所以菩萨闻到这些外道的不好的人，乃至修解脱道不喜欢大乘的恶乘恶人来，甚至很多人说大乘非佛说啦，啊，如何如何啦，那我们听到这个话，啊，佛法中在这些哪个不好哪个不好，非法非律，我们要升起慈心啊，慢慢去教化感化这个恶人辈，而不是用嗔恨心跟他辩论了，这个千万不要啊，永远记住慈心感化教化。你跟他辩论，他本来讲一分，后来会跟你变成五分，了解吗？你越跟他压他，他越反弹，伤害的越大。永远记住这句话啊！如果你不去攻击他，他反而不会骂得这么厉害。所以有时候千万不能用自己的想法，受了戒也要用佛法啊！所以要用慈悲心回向给他。如果现在还不能跟他讲话，不要骂他，不要对立他啊！哪一天可以慢慢感化他，所以我们还要想尽办法去感化他们，宣传他们，故意到他们那边出家，然后呢，故意去感动他，或是呢，不断的回向给他，包括他的父母、祖先、冤亲债主，而不要。所以我发觉现在的世间的方法，有了这个电脑啊，这个网络骂来骂去，我发觉没有一个改的，只把事情更恶化而已，了解吗？更恶化而已。所以就像他们在说我们放生的事情，他们很多人叫我来开记者会啊，什么报纸要来访问，我说不行啊，不行啊，佛陀说了，诽谤七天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你就静静的、静静的回向给他，事情就过去了，这样就好了啊。因为时机还不适合啊，你还会观察因缘，但是多回向给对方，这样就好了。事实上，如果按照一般的讲法，闹啊闹啊，我看现在放不了半只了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事情就这样就过去了，啊，然后呢，当然我们出正面的多一点，啊，为什么要放生？啊，放生是谁说的？如何如何？正面的出多一点，但是不要对恶人去故意跟他刺激。菩萨道要把自己认为是最卑下的，啊。我们是众生，踏脚的一个踏脚石，一个仆人而已。因为我们要服务众生呢，千万不能有傲慢，认为我对他错，啊，甚至我这个法门比他们好，我们汉传比密宗好，我们密宗比汉传好，我们汉传佛教比南传好，都不行的，啊，千万不能自赞回答，也不要教别人这么做。因为佛教里面它有它的因缘啊，所以阿弥陀佛并不会去诽谤恶乘者，他是认为说恶乘呢，等你修好了，我再渡你到我极乐世界来，对不对？让你了解啊，因为在没佛陀的时代，你当然没办法比。当你到了净土，哇，菩萨不一样就不一样，是吧？啊，各种的条件都更好一点，所以在这一点。当然我们千万不要去毁他，我们只能站在一个同情心、孝顺心回向给他。所以后面这句话很好，而菩萨应待一切众生受加回辱，别人要回辱他，你宁可说我不要去回辱他，因为我们要保护任何一个人。各位，这个观念一定要建立啊！你虽然爱99个人，但是不喜欢一个人，这个都会伤害菩萨戒的啊。所以菩萨是任何一个众生我都不想回辱他，只想要保护他。所以菩萨宁可恶事向自己，好事与他人啊。所以各位，如果爱面子也不能做菩萨，所以不好的啊都是我做的，好的是对方的啊。若自扬己德，引他人好事，喜欢宣扬自己的好，然后呢别人的好不说，这一点很难呢，对不对？你不喜欢这个人，你还去替他讲好话，我这个叫你会发疯一样，是吧？
那这个就是菩萨，你就是要去讲啊，跟你老公说，哇，你那个小三我看了也长得不错，也很好，我看了很欣赏，那我做我们女儿多好，就是要这样啊。这一点我跟我妈妈学，我真的赞叹我妈妈，我从小赞叹我妈妈，我学会不吃醋了，因为我爸爸本来就是跟一个很漂亮的一个风月场所的女人，也经常在日本台湾来来去去的，国际的哦，跟她在一起都生一个女儿了，那是奉我祖母的命，我祖母是喜欢宝贝的，问观音菩萨的，所以叫我爸爸要娶我的妈妈。我妈妈，我爸爸是二话不说，这太厉害了，我太赞叹我，二话不说马上答应，就跟那个女的分开，娶我的妈妈。所以我很赞叹我爸爸。我爸爸不邪淫的，因为婚姻是我阿妈主持的，所以他不能对不起我阿妈，去对不起我的妈妈，所以他从来不对外面有女人的。但是什么奇怪，我妈妈就是很讨厌我爸爸，这个叫姻缘啊，叫姻缘。我爸爸又高又帅，什么条件全世界都在找他，我妈妈就偏偏不喜欢他啊。所以意思说你去外面找不用回来睡觉都没关系，这样就好了，偏偏我爸爸不要。所以你看他苦不苦啊？但是我父亲有这个功德，但是我爸爸那个女儿要来找我爸爸的时候，我妈妈还给我们说，哦，你们要穿漂亮一点啊，干净一点啊，等下你爸爸的女儿要来，我们说天哪，爸爸有女儿我们兄弟才问，哦，有这种事啊，我爸爸说对啊，那我们想，哇，那妈你不哭啊？不会啊，我看我妈妈戴一条项链很漂亮，我妈妈有两个东西最漂亮，一条是她的项链，一条是她的一个钻戒，很漂亮，不知道谁送的，不是我爸送的就对了啊，搞不好是我的什么祖母啊什么，所以他都保留这两个。后来我妈妈看她女儿来，就拔下来给她，哎，帮她挂好啊，所以看她就，反正那个女孩子很不好意思啊，那个女孩子来跟我爸爸拿钱的，我爸爸就给她很多，我妈妈都没问，我妈妈还要塞给她，你看我妈妈伟不伟大啊，这个是我学习的对象啊。所以当然了，我妈妈那个宝石，她往生以后，我跟我大哥说，多少财产我都可以不要了，就那个给我啊，因为我说这个啊，这个是妈妈的纪念品啊，所以我希望这个来感谢妈妈的心呐，哇，像这样很伟大。所以因为这样，我们小孩子就学这个，我们就不会为这个事情麻烦。那只是因为别人，就是父母的姻缘，有他们的姻缘。我爸爸讲一句话最好，我们夫妻的姻缘跟你们小孩子无关，这样你们不要干涉在这里面啊，因为往往我们都偏妈妈。所以但是无论如何，我特别比喻这个叫恶事向自己，好事与他人啊，这个叫菩萨种性。只是因为我妈妈有这个缘，所以但是我也跟我妈说，我说妈，如果你不嫁给我爸爸，就生不我这个和尚儿子，那就不可惜了啊！因为你这样生我这个人没什么欲望，我也没什么强烈的男女的欲望啊。因为我妈妈是在这种被强迫的时候结婚的，对不对？生到我已经第三个，那更没有欲望啊！所以，那我天生对这个。那我爸爸也是这样，他虽然这样，我妈妈对他从来不搞外遇的啊，所以他就是这样守一辈子，所以他死后升天这样而已啊，所以现在引导他去净土。好，所以做个菩萨，千万不要赞叹自己，而为了赞叹自己去讲别人不好，特别做生意啊，所以一般。当然我们也看过有些乞丐在被骂，哎，你们不好好去赚钱，每天就骂人家。菩萨不能这么做啊，菩萨任何人都有佛性，你他再怎么不圆满，我们也要跟他结缘啊。所以只要来跟你求，你可以不用给他多啊，但是呢至少不能用恶心嗔心啊，你一点点祝福他也好，
所以至少跟他结个好缘啊，而不要说不识一钱一针一草，因为特别去国外，你根本不知道那个人是谁，也不知道他是好人坏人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根本不是他当地人，但是你还是给他一些钱，对方就很高兴，那个脸看起来都像天使一样啊！外国人有个这个好处，有时候我们汉人，你给他脸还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啊，他也没不好意思。外国人他是很感谢你，真想要给你抱一下，谢谢你这么温暖。但是我这个人我都给的比较多，我喜欢，反正他久久我才一辈子碰他一次，好，给你500，啊，他们都会讲 Oh my God， 这样，对。啊，他们 ，My God， 你说没有人会给这么多，一般都是给他不到一餐的钱，那还没有用。但是对我们来讲是难得，因为你要行菩萨道嘛。再来有求法者，像各位现在懂佛法啦，那你还是要简单的跟他说一句，但是千万不要啊，不要问我了，反而还侮辱对方，那就犯戒了。所以菩萨第二行应生，这是戒律。对一切众生，让他生起善根、无争之事，千万不要因为我们讲话让对方起了不善根，然后就要吵架。菩萨要永远对众生生起慈悲心、孝顺心，所以佛很喜欢讲孝顺心。没有人会无缘无故骂爸爸妈妈的，对不对？我们一般正常的人孝顺。妈妈错我们都也，爸爸错我没关系，反正就尽量对他好啊，都是像孝子一样，所以对众生也应该如此。所以你对你爸爸妈妈那么孝顺，然后去骂别人，那就不叫菩萨啊。菩萨是以对父母的方法对待众生，所以而反更于一切众生，来自于非众生的。有些台湾人有个不好，有鬼骂骂他就会跑啊，骂鬼，所以不要来干扰我。他说他们是怕鬼，但是他们听说骂鬼鬼会跑掉，那也有可能吧。如果是小鬼真的很可怜，但是如果你碰到一个凶的你就惨了啊。但是佛教不会这么做，来于非众生中都不这么做啊。所以故意用恶口骂辱，而且手打刀杖意犹不息，那对方知道错了来跟你忏悔，善言忏，你还生气，不给他机会，那你就犯断头罪了。菩萨波罗夷罪，特别很多毁谤三宝，他就有方法召集一大堆人成为他的信众，到处发这些不好的思想，毁谤三宝的思想，骂出家人的思想。因为台湾有这种现象，但是他们都认为他对，所以当然如果菩萨去做这种毁谤三宝的事，虽然你看到了某一些教派的出家人表现不好，不代表他们这个法有问题，这是人有问题，法没有问题啊。就像他们说，哦，藏传佛教有一些喇嘛还俗，那我们显教更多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那因为他们一两个问题，你就去骂人家，或是因为汉传佛教哪一个寺庙有问题，你就去攻击所有出家人，那个都不需要的。特别很多男人他骂还不够，他还希望别人附和他教别人也这样做，所以那这样呢，对众生对三宝生不起信心孝顺心，那这样就犯罪了。所以菩萨因为要保持孝顺心，乃至呢所谓金刚心等等，不能饮酒，饮酒就会乱性啊。那若自己喝，乃至呢手拿着酒器来来来来，大家干一杯，500是没有手，所以千万不要啊！像我以前受菩萨戒，他们应酬，我就坐在那边喝茶，这样啊。那别人敬我，我就喝茶，对。但是我不出面敬别人的，因为我说我假菜，我吃素的啊。所以，但是我不会得罪别人了。但是我也说，哎，没关系了，自己喝自己的就好。但是因为当然有时候好像很难做事，所以到后来出家是必然的，了解吗？因为这个没办法做事。但是我因为这样我生意还是很好，为什么？人家相信我，这是一点。因为受菩萨戒做事就是很老实，什么价钱什么品质100%啊。所以
反而很多生意，但是那个时候已经对这个没兴趣了，那时候只想出家修行，但是自己也体悟到，当你心变了以后，以前在追求钱，钱跑掉了，你现在不追求钱，钱跑来找你，所以生意变成很多，所以那原来这个很简单，但是至少各位不需要用酒去得到生意，因为你有福报了，我刚刚讲生意自己找你，所以也不要劝人家喝酒。如果各位要真心受菩萨戒，就不要故意去吃肉啊，而且什么肉都不能吃，因为最重要的是什么？佛食肉者断大慈悲佛性种子。虽然我们有佛性，你要让这个种子萌芽，结果你把这个佛性给它断掉，这个种子给它断掉，那你就没有萌芽的机会，所以连慈悲心的种子都没有。更可怕的是，做菩萨叫超度众生，就像刚刚我们放鸟，我们各位你不管做什么放生，一定要也顺便招请观想超度所有被吃被杀的动物亡灵啊，因为针对这个动物道，因为你对鸟很好，也会对其他动物很好，然后它就不会怕你，因为很多动物呢超度不来，它会怕你。但是如果你对动物有悲心，它可能靠过来，来就有解脱的机会。所以你不要故意去吃它，不然这些众生会怕你啊，会跑掉。想想看，一个吃狗肉的人，狗会不会怕它？狗天生的有这个天性，连瞎子的狗都会怕你，甚至想要咬你，这是如此的。就像一个吃人肉的人被我们知道，大家都跑掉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因为有这个人会吃人肉，所以这就是这个意思了。所以如果说你想要有那个悲心普度众生，那你就不应该，不然一切众生看见你就怕了，就跑掉了。所以一切菩萨不得吃一切众生的肉，吃肉得无量罪啊，这没办法形容了。所以如果故意吃犯轻垢，所以大乘佛教，然后南传佛教，就因为他们没有大乘佛教的教育，所以他认为就是可以吃葱蒜啊，甚至在藏传佛教，虽然他们研究很精进，但是经典没有全面的翻译，所以他们认为可以吃五辛。我也跟很多上师讲过，我说这个葱蒜韭菜是佛讲不能吃，他没有这样回答，他说我上师没有说不能吃这样，我说佛陀了，没有上师，这个藏传佛教的上师代表佛，这个应该是讲的尊敬，可以我尊敬上师，但是佛毕竟超过于上师，了解吗？我们是听佛法，要依法不依人，这就是藏传佛教现在比较吃亏的部分啊，也因为这样会损到福报，因为吃葱蒜鬼神嗔护法神全部跑掉，你就没有福报啊。所以汉传佛教的24护法都是第一众，成就众事大功德，都是福报很大的，没有金钱的问题的。但这个葱蒜问题对我来讲，所以我也想尽办法去韩国啊、日本啊，每个国家要去供养，然后他对我们人格印象很好，慢慢相信我们了，才把这个经典放给他看啊。有些三分之一有善根，哦，佛讲了，哦，那不应该吃了，这样啊。所以有很多，但事实上，古时候的大德不分藏传啊、汉传，都是绝对吃素了。比如像吉天菩萨、阿底峡、中国八大师啊，只是现代的人有现代人的想法。所以，若佛子不得吃大串葱啊、洋葱、韭菜这些不能吃，所以加在食物里面都不行，不然犯轻垢罪，这个很容易发生。这佛陀制定都有他的道理的。跟我一起出家的，乃是那时候就上佛学院的或者其他的，几乎我看有三分之一到四分之一呢，就慢慢脱离大乘佛教，那他们就会去学南传佛教啊，认为南传佛教才是如理如法的原始佛教。当然这一点我也跟我师父讨论过，我师父说这我们大乘佛教要检讨，因为大乘佛教呢太多于金忏佛教啊，每一个都在赶金忏啊，大法会多少钱多少钱盖寺庙啊，他就会让这些年轻人觉得都没有在修行啊，没有机会净化身心啊，每天都在搞钱搞钱，所以
并不是他们不是大乘佛教，而是因为我们大乘佛教的寺庙没有把这个法表达好，那年轻人心里就不安定了，他想要追求一个抓得到的法，打坐初禅二禅三禅，哦，戒律，哇，好快乐啊，所以但是基本上如果是这样，就是犯菩萨戒了，背大向小啊，然后就会用的经论去批评别人，说这个才如理如法，你们那个不如法等等。当然现在没有，但是以前很多印度人把这些可怜，很多现在印度还是有，尼泊尔还有，尼泊尔买一个女生200块美金啊，200就够多了，他们就100块还买得到啊，买了这个女生，然后他就离开他父母了，就是这样。因为我们现在战日时也想办法在那边帮忙，男众还比较好，男众他们还可以去出家，但女众有时候被卖掉，卖到印度了，所以成为一辈子做人家的奴婢啊，或是从小就是嫁给一个男人。再来六畜，那做个菩萨也不能买卖动物啊，买卖动物那就对动物也是伤害。四义棺材板木，你也不能买卖棺材啊，买卖棺材那你的动机就是希望别人赶快往生啊，装死亡的工具，自己不能做也不能教别人做。现在没办法，现在农夫为了收快一点，干脆草割完就放火烧掉。那四月到九月为什么不行呢？因为在印度那个时候是动物在产卵的时候啊，所以如果你一烧，那这些小动物都跑不掉了啊，所以当然做菩萨就不要去烧，或者去烧别人的啊，烧别人的一切有主物。因为现在法律上有时候像有些人在拆房子，政府说拆你，反正这个功能你就要去拆，管你同不同意，但是如果你行菩萨道就不能做这个工作啊。所以若发菩提心的佛子，因为修慈心让众生离苦，一定要去实践放生的行为。所以这一点当然末法很多人就不敢提放生这两个字啊，因为在台湾就有这个现象。但是我也跟他们解释，这个放生不是我们哪一位法师道场喜欢，这是佛陀说的行放生的这个事情。应作是念，为什么？一切男人是我的父亲，一切女人都是我的母亲，所以我们生生世世是从这些人类不分男女都做过我们的父母，而且六道众生都是我们的父母，没有一个不是。所以你去杀众生吃众生的肉，就在杀我们自己的父母，也在杀我们自己的身体一样啊。所以一切地水是我先过去的身体，我们死了土葬啊，水葬啊，火葬啊，所以我们的骨灰都在里面。也可以讲说离开这些山河大地，我们根本没有生命，所以一切火风太阳啊，空气啊，都是我们的本体，离开他们我们本体也不能存在。所以各位要经常去放生，而且生生受生常住，而且生生世世我们也得到一个很好的生命，所以常住之法这是永远存在的啊，放生是永远存在的佛法，我们要教别人也放生。如果看到世间人在杀动物的时候，我们要想尽办法叫方便救护，解除他的苦难。所以我想当然有很多方法，我看在大陆上很多人看到那个宰狗的抽，一票人就给他围下来，对不对？当然也不是抢，是给他钱啊，谈价钱，然后呢找地方来养啊，等等等等。所以在台湾是不敢了，台湾好像台湾人也有风度，看他走掉了，你不敢说把你拦下来啊。所以台湾人有好处是不好意思，但是也坏处，反正就看他被再去杀了啊，心里在想说不知道有没有人勇敢挡在路口，对不对？我们那一天在宜兰生命电视台有救了几只牛，他是那个刚好要去杀的牛休息呀，他就在树下，然后就居士去跟他聊啊聊啊聊一聊，刚好那个买牛的要带去台北卖，这样终于救
救了那几只，不是牛啊，是猪啊，猪还是牛啊，才把它救下来。但是很难得了啦，但是很少愿意这样做。所以